我帮工厂修价值600万的机器，谈好了报酬给15万，可当我把机器修好后，公司却只愿意支付2600元。我没生气，拿着钱笑笑就走了。走出公司大门，前台工作人员小吴追上来：“江师傅，王总让我跟你说，这2600是按本地维修工的日薪算的。你今天忙活了8个小时，1小时300-400。”没亏待你，我头也没回，只是摆了摆手，径直往停车场走。小吴站在原地愣了半天，觉得这位师傅脾气也太好了，就这么克扣报酬，居然一点脾气都没有，还真以为是自己理亏。这家工厂的生产线全靠这台进口设备撑着，之前坏了半个多月，厂里的维修工束手无策，外面请了好几个师傅，要么查不出问题，要么修了半天越弄越乱。老板王总急得满嘴起泡，生产线一停，每天损失都是几十万。后来经人介绍才找到我，我干了30年的设备维修，专门啃别人修不了的硬骨头，很多进口设备的图纸我都烂熟于心，有些故障连厂家工程师都搞不定，我只要听声音看数据就能判断问题出在哪。当初工厂老板王总亲自找上门，态度放得极低，只要修好，损失算啥？钱好商量。双方谈得很清楚，修好这台600万的设备，报酬15万，先付一部分定金，修好验收后结清尾款。我当天就过去排查了，2个小时找到核心问题，又忙活了6个小时，把机器彻底修好，开机试运行，一切正常，各项参数都恢复到出厂标准。王总当时笑得合不拢嘴，还说要留我吃饭。结果等到结账的时候，王总立刻变脸了，说只是小问题，随便弄一下就要15万，太黑心了，只肯给2600块。我跟他理论，当初说好的15万。你现在反悔，这不是不讲信用吗？王总却说口说无凭，没有合同，爱要不要。我没再争辩，接过了2600块，数都没数，直接揣进兜里，笑了笑，转身离开。我心里清楚，这种过河拆桥的人，跟他多费口舌没用。走出工厂大门，我直接开车回家，路上给当时介绍我过去的老赵打了个电话：“老赵，那台机器我留了后手，他们不仁，别怪我不义。”老赵在电话那头沉默了几秒，声音有些发紧：“江哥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那机器你动了手脚？”我没正面回答，只是说：“老赵，你帮我牵线，我承你的情，这件事你别掺和，后面不管发生什么，跟你没关系。”老赵急了：“不是江哥，那王总虽然抠门，但好歹是我朋友介绍的客户，你要是把机器搞坏了，我这脸往哪儿搁？”我冷笑一声：“搞坏？我干这行30年，从不干下三滥的事儿。你放心，机器现在好得很，参数比修之前还强。我只是说，我留了个后手。”我挂了电话，把车停在路边，点了根烟。说实话，我不是那种睚眦必报的人，以前也遇到过赖账的客户，吵过、闹过，甚至打过官司，最后赢了官司，输了时间，费神费力还不讨好。后来我学聪明了，技术就是我的资本，留一手就是我的底牌。这台德国进口的数控加工中心，型号是 DMU80P，5轴联动，当年采购价600多万，现在二手也得300万往上。这种高端设备的控制系统里有很多隐藏参数和底层逻辑，普通的操作手册上根本不会写。我修这台机器的时候，发现了一个很有意思的问题，它的主轴驱动系统有个先天性缺陷。德国原厂在设计时，为了降成本，用了某批次的劣质电容，这批电容寿命大概在5到7年，到了一定时间就会批量失效。这台机器已经用了6年多，正好处在爆发期。我当时修的时候，不只是换了电容，还把整个驱动系统的底层参数重新优化了一遍，让系统能够自动检测电容的老化程度，并在达到临界值之前发出预警。这个功能原厂都没有，但这个优化里我设置了一道逻辑锁，不是病毒，不是破坏，只是一个很简单的授权机制。每隔72小时，系统需要读取一个特定的验证信号，如果没有这个信号，系统会自动进入保护模式，所有轴的运动速度会逐级下降，72小时内完全锁死。这个验证信号只有我知道怎么生成。我之所以这么做，不是为了坑人，而是防人。行业里干久了，什么牛鬼蛇神没见过，那些嘴上说的好听，转身就翻脸的老板，我吃一堑长一智。遇到大活，我向来会在系统里留一道安全机制。诚信的客户，我会主动把管理权限交给他；不诚信的，那就不好意思了。回到家，我洗漱完毕，泡了杯茶，打开电脑，调出那台机器的远程监控界面。我在修机器的时候，偷偷装了一个工业级的4G 远程模块，藏在控制柜的最深处。这种东西外形和普通继电器一模一样，不拆开一个个查根本发现不了。屏幕上机器的各项参数一目了然，主轴转速、进给速率、切削负载、温度、振动频率，一切正常。王总的工厂正在3班倒地赶订单，机器跑得飞起。我看了看时间，嘴角微微上扬，3天够他们狂欢一阵子了。第二天一早，我的手机就响了，是老赵。江哥，你昨晚说那话，我心里不踏实。王总那人虽然抠门，但人家好歹也是我客户的朋友。
朋友，你要真搞什么名堂，咱这行以后还怎么做生意？我叹了口气，老赵，你跟我认识多少年了？快20年了吧？20年了。你见我坑过谁？老赵沉默了，我语气平静。我再跟你说一遍，机器没问题，现在跑得好好的。但是如果他们不找我，3天之后机器会自己停下来。老赵声音都变了。停下来，江哥，你这不是坑人吗？我问你，当初谈好的15万是不是他们主动提的？我有没有坐地起价？没有。我修没修好？修好了。他们付没付钱？老赵不说话了。老赵，你也是干这行的，你告诉我，一台600万的机器停工半个月，损失是多少？我收15万，贵不贵？老赵的声音低了8度。不贵，说实话，这活要是别人接，30万都不一定有人敢接。德国原厂的技术员过来，差旅费加上工时费，20万打底，还不一定修得好。我喝了口茶，那不就结了？我凭本事挣钱，他们过河拆桥。现在机器在我手里，我给他们的不是机器，是一张3天体验卡。体验完了，想继续用，拿15万来换。老赵在那头笑了，笑得很无奈。江哥，你这是跟人学坏了？跟人学的，我是被人逼的。我挂断电话，翻出手机里的一条录音，那是当初跟王总谈价格的时候，我用手机录下来的。干我们这行的都知道，很多老板口头承诺一套一套的，转身就翻脸不认人，所以我养成了个习惯，所有大额交易要么签合同，要么录音。这次的确没签合同，但我有录音，对话清清楚楚。江师傅，只要你能把这台机器修好，15万1分不少你的。王总客气了，我先看看情况。你看，只要能修好，别说15万，20万我都给。这生产线一天不停，我一天损失70、80万，半个月了，我都快急疯了。录音里王总的语气那叫一个诚恳。我冷笑一声，把录音存进了云盘，暂时用不上，但保不齐哪天就用上了。上午10点，我接了个新活，城南一家模具厂的注塑机出了故障，打电话让我过去看看。我收拾好工具箱，开着那辆开了10年的老普桑，晃晃悠悠的出了门。路上等红灯的时候，手机又响了，是个陌生号码。喂，哪位？对方是个年轻人，声音透着紧张。江师傅您好，我是宏达机械的小陈，之前在王总工厂见过的。哦，记得。宏达机械是给王总那家工厂做配套的，小陈是他们家的技术员。上次我修机器的时候在旁边打下手，小伙子挺机灵。江师傅，我想问一下，那台 DMU80P 今天上午出了点状况，主轴进给速度突然降了5%，操作界面显示保护模式预激活，您知道是怎么回事吗？